点进来，除了看到这个课程以外，你也看到整个课程的什么规划的什么脉络，有没有？好，然后老师你就可以点进去，老师你实际来帮忙看这一关，好，有没有？我刚不是说老师你要自己要练习看看。那因为这些有些关卡对我来讲，它就是以前的关卡，它去做重新的排列跟组合。老师你去注意到这一点，它不见得有很多新的关卡，但是它把以前的关卡重新排列组合去做一些规划，就不就像我们的教学设计，你有很多的素材，你把它挑你要的符合学生的需求来组合成课程，有没有？是一样的道理。然后老师你透过这样，你就可以试完每一个关卡，这样你才知道每一个关卡是什么。那你试完了，结果老师关键在这里，你试完了结果发现，哇，这个对国中七年，对国小五年级这个还太难，那你就要再降阶，你就应该这样换课程，对吧？嗯，对，换课程就回到这，回到上页了。没有，你跳到不同分页了。跳到分页，这里才对。错，来这里，我们要回到我的控制台。到哪里换课程？老师，在哪里换课程？刚刚有讲在哪里？齿轮哦。对，在齿轮这里换课程。齿轮换课程。对不对？啊，这个呢？看课程。看课程，还有呢？试学。老师自己这样子。试教。老师你自己先试个体验，你才知道跟课程、跟我们的课纲的课程什么地方有连结。你才可以带学生往那里走，才知道这个课程适不适合我现在的学生。好，那看完了以后不适合，就回来这里来讲换课程。好，新年度了，我要换班级，到哪里换班级？好，到哪里换班级？这一样在哪里？在这个点进去就可以了。点进去有最右边有一个那个什么？管理学生，好，有没有一个管理学生？好就可以了。好，那这样针对空格点花区的操作，如果有任教电脑课的，说真的，国小也好，国中也好，真的好好去玩一下，然后你去挑出，我跟大家讲，你可以找入什么 AI， 现在不是正红 AI， 国小也可以用，国中也可以用，把 AI 导入来。但是你不能全部都只教那个 code 点画机，code 点画机是我们课程的什么那个素材之一。用 code 点画机的 AI， 我比如说了哈，我们国中的生科是不是有那个新兴科技的产业？那个国中资科也有啊。那我们国中生真的有办法去设计 AI 吗？没有啦。那我们用 Code 点画机的 AI 不就是可以让学生来体验这个 AI？ 好啊，当然，如果你把它跟那个蔡嘉伦老师，或者是现在包括 OSEP 南投这边是偏乡，有一个叫偏乡共备团，我不晓得大家知不知道，他们有推出一个叫 OSEP 线上的 Scratch 的，他们做了很多外挂啊。那老师，我介绍给大家哈。